大家早。那今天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盆栽，在2个月前曾经上传 YouTube 的影片，就是准备来种植小番的10元便利商店买了类似这样的一种包装，里面有15颗种子。那总共投放了15颗之后，最终可以看到这一盆经过2个月之后长成了这样子。最主要2颗已经长得比较大、比较高了。那为了看起来另外一颗因为长得有点脊椎侧弯所以为了让它可以比较健康的长大，所以今天呢准备来帮它整骨一下。好的，那等一下我们就来试试。首先呢，我们呢就是先必须取得一段铁丝，然后呢，我们刚好手上有一个就是帮翻土的这个，好，那我们就现在就开始吧。好，那整骨的方法很简单，我们就是用刚那个手柄把铁丝折成这个形状。那等一下呢，好，我们就把这个套到那个具有脊椎侧弯的小番茄树下面，让它可以起到一个支撑的作用。那等一下我们就来试试。好的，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我刚用那个铁丝把它折成类似那个弹簧的形状，然后下面留了一节，它可以深入土里插入土壤里面来作为固定。那目前呢，我这一棵番茄树呢就已经可以站直起来，不会跟另外那一棵组的番茄树产生干涉那另外呢，旁边还有一棵比较小颗的有2颗啦，所以应该是总共有5颗存活，等于是1/3，15颗里面有5颗存活。那一颗小的，我们就可以用折比较小的铁丝，然后来把它做一个固定。好，那我们开始。好的，那另外这一颗小颗的，我们也用钢丝把它敲正了，作为一个支撑，对不对？那接下来呢，我们在底部多放一些土，来固定这个铁丝，让它不会因为土质浇水之后松软，然后就倒塌，导致让番茄树也一起倒塌。OK， 那目前已经把土这旁边培养的土把它加了进去。那目前看起来整个番茄树就5颗可以平均的站得比较直、比较稳。那接下来呢，我们再看之后它长大的状况，再来跟大家分享吧。那就先这样了，拜拜。